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。台北股市啊，哎呀，今天啊再创历史新高啊，各位，对吧？舒服啊，对。但是啊，这个市场上还是有存在一些空头的声音啊，那没有关系啊，这是个人的选择。只要你没有倒霉到去参加一个空头老师，对不对？华城啊，注意看啊，华城今天继续大跌啊，你没有补在这里就好啊。如果你参加空头老师补在这一天，我只能说啊，猪脑袋。老船长怎么讲华城？我说啊，它怎么上去就怎么下来，跌到什么时候为止？它会跌到它的本益比合理为止。我讲话是讲人话，讲给人听呐，我不是讲给猪脑袋听的。那为什么老船长的话要听呢？很简单嘛，这一只股票在这一天呐，收了一个大黑棒。我在节目上说什么？我说这只股票结束了，主力出货，炒到4000多块，它就是本益比过高。我解完了嘛，还要解什么呢？然后呢，它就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，细到今天还在死，看到没有？哦，你的老师呢带你买4000多的，这边买的嘛，对不对？哦。老师好厉害，赶快参加会员，对不对？全部死光光了，现在就剩下你的老师还在安慰你。老船长啊，它跌到什么时候？跌到本益比合理为止啊。现在呢，本益比还过高啊，所以我说你们不要去放空股票，你去放空华城，被嘎死，补在高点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说这种本益比过高的，你也不要去做多，就怎么样跌死了。所以我的节目你们要看，因为全国只有我一位会讲真话，其他哪一个不是世芯 KY 在涨的时候啊，膜拜啊，歌功颂德啊，好啊，跌下来了，没有人讲了啊，还有人讲，就是因为他的会员死了嘛，要安慰啊，秀秀乖哈，会解套的，没错。2月30号一定解套，老师挂保证。哎，对，慢慢等嘛。各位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说我的节目大家一定要锁定。好，当然啦，老船长的这个 LINE 啊，你一定要怎么样加入？我不是每一天在里面 po 一大堆东西，疲劳轰炸，干什么？做生意啊？没有。关键的时候我们 po， 然后呢？你们可以看我的 LINE， 就是我的证据。我在节目上没有办法说谎，就像我们现在所有会员就只有一档长线股，叫做2201的裕隆汽车，对不对？哪怕这2天是修正的，我们还是赚钱的，好不好？等一下我会讲很精彩。我知道很多人都来看我的节目，因为我第一个我讲真话，第二个我讲的你们后面可以兑现，看准不准啊？你看世芯 KY 被我讲一个挂掉，然后呢，华城，你的老师带你补在几乎高点的附近，我跟你说，它要开始跌了，你不用怀疑，本益比就是过高嘛，你公司就是交不出成绩单来嘛，对不对？炒题材还在炒风电，小英总统都要下台了，还在炒，乱七八糟嘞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注意哦，这一档。也是老船长的怎么样正绩啊？这个不用再挣扎了啦。你有什么资格300多块啊？你公司赚多少钱？各位观众，他第一季赚了1毛啊！哎，一家公司股价从500几十块跌到300多，跌好多哦。对，结果呢，300多的公司啊，第一季赚1毛，还有人在玩就对，没有关系啊。主力在那边尽量玩，因为啊。主管机关没有管，再加上要换新的总统嘛，对不对？那交接的这段时间更不会有人管了。这样大家了解，过去就不管啦，
啊，放任它炒到600多啊，跌下来死一堆人呐、啊。这一次被我天天盯上，只敢炒到500多啊，又跌下来又死一堆人，哎，这不是又死一堆人吗？啊，看我节目的人都不会有金利科，都不会因为摔死而赔死。啊，恭喜你们，全国只有我一位在讲。啊，你参加的老师有没有在节目上表演？他觉得金利科好棒棒，会员赚钱有没有？你参加的，我跟你讲，你早晚啊。因为你心术不正，一个分析师会去说金利科好，绝对是怎么样？要不是脑子有问题啊，就是他跟主力挂钩配合嘛。啊，不然你告诉我，公司500多块股价赚鸭蛋啊，好在哪里啊？有题材，哪一家公司没题材啊？啊，有题材跌下来，算你的老师敢不敢？绝对不敢嘛，对不对？还有这一只6462，这也是很好笑，神盾啊！不要再讲题材了，这亏损大王啊！去年亏翻天了啊，亏了将近1个股本，今年第一季还是亏，哎，奇怪了，还是亏，那要不要下来？下好离手了啊！怎么上去怎么下来，我讲过很多次，这个是代表嘛，6550嘛，学会了没啊？学会了没？这赚鸭蛋公司啊，现在还有人讲北极星药业吗？好，那现在我要讲的一个重点来做结论就是。现在指数创历史新高，你的手上的股票如果没有实质的获利，啊，听好啊，就是根本是炒题材的、乱七八糟的，本益比过高的啊，写在脸上，本益比过高啊，甚至是赚鸭蛋就没有本益比哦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公司亏损没有办法计算本益比嘛，股价除以预估的 EPS 啊，你就没有赚钱呐，啊，分母就不能写啊。对不对？你是甚至是亏的啊，负的就不行哦。所以本益比没有负的啦，听得懂哈？所以说本益比过高跟怎么样没有赚钱的赚鸭蛋的公司，你通通都不要再碰了啊！从今天开始不要再碰了，听得懂吗？都会像华晨这样子，有没有往下灌了啊？什么神盾啊、金利科都一样，交不出成绩单。还有这个1587啊，这我一定要讲一下啊，有没有？哎，这直线这样子炒啊！有多少老师在节目上说集茂好啊？我告诉你好在哪里？好在只有6.8亿的股本啊！你的老师是不是跟主力配合啊？哎，老船长何以见得？你看呢、啊？这公司很好笑哦，去年只有赚6毛。哎，一家公司去年只有赚6毛了啊！1到4月的营收表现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还衰退，好不好笑？比去年都还衰退哦。他去年呢，我看。去年赚了6毛，对，总共才赚6毛啊！你现在比去年还衰退，你怎样？你今年是要怎么样？更惨是不是？啊，股价炒到多少？今天大跌啊，快跌停，还有63，炒到8字头，乱七八糟啊！你的老师，我再问一次，有没有表演集贸？那种节目都不要看了，不是分析师，你知道吗？那耍猴戏出来表演的，为什么？在台湾有很多的分析师会配合这些小股票炒作，就是因为要拿这些股票来骗、来招收会员。你看我会员，那主力说我帮你拉啊，到时候你招收会员好招收啊，最后就倒给你的会员，因为你的会员都是猪脑袋。对，你们放心，你们参加老船长，我不会做这种下三滥的事情啊。那你现在有集贸，你第一个绝对不会是我的会员，第二个你也不会是我的粉丝，对不对？你一定是参加别的老师，然后现在输死了。他今天节目上在表演航运股，关他什么事啊？为什么？他随时什么股票都会有，因为他只要叫 coach 买进就好了。啊，你已经输死在前面180档了，你没有办法买怎么办？黑是拎刀的代志啊，那是你家的事啊，你明白吗？那你也不要怪他，你当初为什么会去参加他会员，就是因为他每天都告诉你他赚几百%嘛，他赚几十只涨停嘛，啊，你就心动了嘛。他是金光党，你为什么心动？因为你的心被魔鬼占据了，所以他可以勾引到你。正派的人是不会去参加这些老师的会员，自然就不会被金光党骗嘛。我讲的对不对？为什么很多人说啊，好可怜被金光党骗？心也是贪嘛。我在讲我的朋友嘛，他去脸书参加某一个老师的那个什么 LINE， 对不对？其实那个都是诈骗，也不是那个老师的。像我们正常人都觉得那绝对是假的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参加之后就告诉他说，你马上明天就要发财了。他被人家骗400万，我的朋友400万，我是不好意思讲他啦啊。那你的心如果不贪，人家骗得到你吗？
你都几岁的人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说各位观众，你们自己哦要看节目要特别小心，好不好？他的会员都在水深火热之中，好，还有那种什么放空啊，对啊，空啊，对不对？从这里开始空了啊，好，从去年第4季开始空到2万多点做多，这个只有在中华民国境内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啊，我不知道这个逻辑是怎么来的啦。真的，一个分析师都是高学历、智商很高的，考试也很厉害。这里放空，这里做多，哎，算了啊！我觉得人各有命啊。你今天会去跟什么样的分析师？可能你前世啊，我们讲的比较远一点没关系，就是你可能做了什么坏事啊，今生啊要来报应啊，对不对？不然在我来看，这些都很简单的骗术啊，为什么都可以骗到一堆猪脑袋？我搞不懂了。好不好？好，那今天的节目很精彩哈。为什么我的侧标写这个外租啊？外租的空单要小心呢？为什么呢？第一个，各位看哦，现在台北股市哦创了历史新高，好，代表说这个是一个多头的市场没有错。凡是会在这边讲空的，我告诉你，你去看他节目讲多久空了，你就知道他有神经病。这第一个，好不好？那不是分析师，那是神经病。他再怎么讲，他都拿跌的股票出来讲，那为什么不拿涨的股票出来讲呢？我一句话就打死他们的嘛，对不对啊？还可以骗到会员哦，就是那些就是猪脑袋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要记得，台北股市创历史新高，它是大多头的格局啊，在多头市场要做什么？要做多，没有错吧？啊，你不要跟我说在多头市场要做空哦。那你有了这个概念之后，我们休息一下，不要走开 ，I will be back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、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为什么说外租啊空单要小心？因为现在已经是5月中了哦，那么很快就是怎么样？6月了。那6月呢，有一只很大的股票，它要除息，很多人不知道啊。对，这一只你们认识吗？叫泡泡龙。哎，老船长，你没有读书哦，这叫长龙啊。对了哈，啊，我都叫它泡泡龙，对不对？泡泡龙呢，6月30号要除息，看清楚啊，写在脸上啊。对，6月30号很快了，一下子就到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位阶啊。今天泡泡龙怎么样？啊，你看它都是整理一段上去，整理一段上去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股本很大，这已经减资过了啊。它已经减资过了，本来更大300多亿，现在200多亿，对不对？也是很大，所以它必须要怎么样？要整理再上，整理再上，这个很正常了，对不对？那它6月30号要除息啊。换句话说，在这之前，融券要回补，借券也要回补，哦。哎，老船长啊，融券的融券什么又是什么借券哈？融券我已经讲过了，
融资买多少股票？假设融资买了500张，你呢最多就只有500张的券，所以那个力量很小，懂吗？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就发明了一个给外资啊开后门的方法，叫借券啊。那么这个借券的数额就不受到融资的限制，你们听懂了没有？我的节目很专业的哦。融券是没有力量，因为它受到融资的限制。如果这只股票没有人用融资买，你就不能空，听得懂吗？那外资就傻眼了，外资说我大咖的，我要来操纵市场啊，他就说借券就不受到融资的限制，这样各位听得懂哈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长荣啊，泡泡龙哇，借券的余额有122803张，这个是上个礼拜五哦。今天有没有再借不知道哦。他在上个礼拜五总共已经借了12万多张的券，但是他不一定借了要在市场上卖出去，可是他有没有卖？有，好，他卖了73712张。换句话说，这7万多张啊，那么如果说融券要回补的日子，要开股东大会，要除息啊，对不对啊？应该是开股东大会就要回补了哈，那更快。我们看一下啊。好，各位看一下，好，股东大会时间是5月28号，好，5月28号，那怎么办？好，那就等死啊！好，那这7万多张，其实对长荣来讲，要强迫它回补也不是太难的，因为它今天成交量有15万张了，它要补的话，一天就补掉。好，但是呢，它是怎么补？它是含泪补，懂不懂？换句话说，去借券来卖的都是外租，来跟我念一次，外租支乌租啊！老船长这样讲合不合理？合理嘛？啊，你一直借券暴增嘛，对不对？你的融券数，其实它的融券数只有3268张啊，到上个礼拜五，因为受到融资的影响嘛，对，而且融券很多都是散户在卖在借的啊。换句话说，散户跟外租合起来空泡泡龙啊。空了怎么样？7万几千张，那么要开股东大会，它是要回补了，对，那回补的话，你就只有补在高岗上啊，等死，对，活该，好，要去放空。但是你们放心了，外租会不会痛？啊，不会，因为那不是他的钱，所以他们是很不要脸又很自私的。各位听得懂吧？那不是他的钱呐。那至于散户去融券放空的，那就活该嘛，自己的钱用嘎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泡泡龙的部分哈。我们来看一下万海的部分，2615哈，这个是万海哈。万海呢，它比较大只还是比较小只？它比长荣还大只，因为它没有减资哦，它280亿哦，很彪悍，因为它跌得最深嘛，有没有？长荣没有像它跌那么深，你看长荣的位阶哦，2603啊。长荣位阶是很高的哦，对不对？一直高哦，因为长荣获利最好，但万海就不是哦，它是旱地拔葱上来的。那不管了哈，来注意看，讲快一点，52112张借券卖出几张？35000多张。事实上，它的融券散户只有空了5000多张而已。好，那它的股东大会什么时候？各位看一下。好。5月28啊，讲好的，跟长荣泡泡龙一样啊。万海就是海公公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杨妹妹2609啊，杨妹妹更快，5月24号。好，来各位看一下啊，杨妹妹好，杨妹妹是154291张，更夸张啊，15万多张。那借了15万张，它卖出去也不少，10万张啊，10万张，舒服了啊。这个也是一样，因为跌很深嘛，它跟万海一样啊。旱地拔葱上来，啊，要开股东大会了哈。然后呢，现在重点来了啊，融券要补一补了嘛，对不对哈？那不管怎么样，这3家公司都是怎么样？开始赚钱了啊！第一季听说赚了不少钱，所以这样标也蛮合理的哈。那我们现在来看裕隆汽车啊，你刚刚看到这个杨妹妹今天成交量就算锁住都有27万张哦，个十百千万。这个一天融券就补完了。好，我们来看裕隆汽车。好，裕隆汽车今天量缩到只剩下6000多张。好啊，各位知不知道裕隆汽车的
融券啊，借券应该说借券卖出去有多少张？到上个礼拜58000多张，这外租够狠了吧？58000多张，好，那他们的借券的这个平均1年的成本大概是在77块多。换句话说，今天外租是赚钱的，好，但是你要去想，它现在收盘72块5，对不对？距离77块多，一只涨停就可以了，啊，这个只要一只涨停就可以了，哈，就可以让外租嘎死啊！你看啊。上个礼拜五啊，财报不好掉下来，对不对？然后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天呢，网络一直在讲裕隆汽车有大利多多好，未来多好，哎，一堆人怎么样？居然不买它，哦，还去卖它，再洗一次，哈，看它今天的量缩成6000多，那要想啊，它的量没有像货柜三雄一样，每天都是10-20万张的话，那个融券很好补啊，借券很好补，裕隆汽车啊。借券了5万几千张啊，那融券只有300多张，那不管它，那散户空的，神经病的哈。那你这5万多张啊，你要补它的话，要怎么补啊？如果举例啊，如果明天裕隆它在洗盘过后，它明天开始往上跳空上去攻的话，77块多就达到这个外租放空的这个成本的话，那你要小心的外租哈。如果它再往上走的时候，你开始亏钱了，可是它每天成交量假设就1万张，你5万多张很难补啊。你说还早啊，他那个股东大会还早，对，他的股东大会是还早嘛，啊，对啊，这个电脑都乱跳哈，好，5月28号还早，对，懂吗？好，所以说手上有裕隆汽车的朋友，我相信你在上个礼拜五以及今天，你已经被洗下车了。老船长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不是我的会员呐，对不对？啊，在洗盘的时候，什么叫做洗盘？洗盘就是要把韭菜、把散户猪脑袋都怎么样踹下车嘛，对不对？你说我不会啊，我不相信啊，不要来这一套哈，不然人家洗假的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要上个礼拜五写得很恐怖？哦，第一季只赚0.83，很多公司第一季还亏损呢，还涨嘞，对不对？那就刻意要洗盘嘛。好，然后这个很坏的外租啊，哈，还有借券这样打没有关系的哈。那个我在这边呼吁裕隆的这些大股东们哈，你们接下来的这个营收也好，获利也罢，都会逐季的攀升了，不要来这一套，大家都知道啊。大股东该补的要赶快补一补哈。那全民要知道，老船长说了，现在大盘在历史的高点附近，对不对？这是大多头的格局，不要再怀疑了。大多头格局哦。股市的指数创历史新高，可是个股很多都还没有哦。那你要找谁？要找那个基本面被低估的好公司，而且到年底是逐季逐月的往上走的。我举例，就是2201的裕隆汽车，它到年底之前所有的订单通通都怎么样？只有接不完，听得懂吗？3个字讲完了。所以说它逐季的获利也会提高啊。这个你们去网络看都知道为什么。那像这样的股票，各位看一下哈。对，它大底刚完成哈，要往上走啊。那外租的券借券的56000多张啊，我觉得应该是等死，就这么简单哈。那你有没有加入我的 Lite？ 还没有嘛哈？你如果加入我的 Lite， 你就会知道说啊，我们什么时候会把裕隆汽车啊先出一趟啊，到时候再接回来。但目前没有啦，我们没有出，因为我知道上个礼拜五啊，到还有今天这2天。都是散户在挥刀自宫啊，天上飞的长荣航空拉过，对不对？货柜三雄，海里游的拉过了，路上跑的裕隆汽车还没有，而且它也是跟货柜三雄里面的2雄一样，大底很久，打了半年的大底，好，喷上去的时候，你的老师就会回来说他有裕隆汽车了。大家帮我记得，全国全市场只有我一位分析师，每天分析，会员真的有买。如果等裕隆汽车喷上去的时候，有老师说他看好啊，或是他会员有买啊，都是追涨停板的。这样各位懂吗？那今天啊，最后一次，你有买裕隆汽车的，你不是我的会员，请你来 Line 哦，发讯息告诉我们你有多少张裕隆汽车。过了今天以后，我就不让你发这条讯息了。有发讯息的，我的助理一定会跟你做联络的动作。今天是开放的第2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现在开始
发赖给老船长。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